国徽。那如果我今天希望怎么样做一个国旗，那这个国旗的部分的话，就是把这个延伸出来，就是说本来这边到这边是1000，那我们简单一点点，上下都1000哈。那如果说我今天呢要做一个国旗，它的尺寸刚好是这个2倍，然后把这个放在它的左上角，也是正方形哦。那这个地方该怎么做？基本上呢，你做完国徽之后，再来就是再开一个新的档案。那这个新的档案名称的话，我们把它叫做那个国旗好了哈，名称的话叫国旗。那国旗它的尺寸，我把输入法名称改一下，这个地方哈，这边把它改成国旗。OK， 把上个礼拜的部分哈改。那再来的话就是说它的尺寸哦，特别注意，请各位务必要改一下，改成什么？改成 pixel。一般 Photoshop 在做编辑之前，都会用像素哈，比较多了哈。那这个像素的话呢，就2000乘上2000 ，OK 哈。所以宽跟高都是2000个 pixel 是像素哈。那其他不改，背景颜色我们暂时先不改好了，按确定。确定之后的话，底色要是什么颜色呢？红的嘛哈。所以上个礼拜还记得吧哈，在编辑里面有什么填满？如果我今天要填一个红色的话，那你可以在这边点一下。颜色部分呢，请各位选红色。那红色呢，你可以点这边，有没有？它会自动给我一个红色。不过这个红色哈，不是我要的这么红。那如果说你要给它颜色，特别注意哦，你们尽量用这个底下有 RGB 有没有去调颜色？那红色的话，基本上哈就是 R 最多就是255，然后 G 的话是0，啊，那 B 也是0，这样的话就是真的是纯红色哈。OK， 那25500按确定，这个时候的话呢，再按一个确定，颜色就套上去了，对不对？接下来的话，再把什么呢？刚刚的国徽啊，你会发现哦，上面有两个页面，有没有可以切换？也就是说，将来你有很多个图档的话，你可以切来切去，可以借由上面的这个页面可以做切换，但是它也可以浮起来。我印象中好像它也可以这样浮在上面，有没有？你也可以这样浮上来。那你也可以把它摆回去，有没有？它实际上就是可以，可以分离，也可以把它放回去，没有问题。那我要怎么样把那个国徽放过来啊？首先第一个特别注意哦，你们将来在这个地方哈，会有一个在右下角会有一个图层。那这些图层就是它目前所构成的部分，比如说它有个背景，然后其他的形状把它放上去，包含这个应该是圆的，这个应该是这个。其他的光芒，所以会有三个东西。那请各位哈，记住就是把这三个按续的键，把它怎么样全选？全选之后的话，按右键，把它怎么样呢？你可以连接，或者是怎么样？干脆把它连接起来。那所谓连接，有点像是以前你们在Word 里面是不是有那个什么群组啊？不知道各位有没有学过？有类似把很多个那个物件哈，把它结合在一起，那把它连接在一起好了。那各位可以看到，这个时候呢，他们三个就合为一了。这个时候你按右键哈，再把它怎么样？复制图层。好，先把它连接好了哈，再做复制。那复制的话呢，他会问你说你要复制到哪里？那我们目的地这边有没有？请你把这个文件哈。它有三个选项，复制到国徽自己本身，或者是国旗。那因为我要把它怎么样，复制一个图层，放到国旗上面。那它本来是1000×1000嘛，那复制过去刚好它是2000×2000，所以应该会比较小。所以我就直接怎么样，把它复制到那个我们的国旗这个图，这个档案 ，OK， 这个文件哈，按确定之后的话，那你可以看到哦，切到国旗这边来。有没有看到？它就刚刚好会放在左上角。当然也有可能怎么样？你放过来的时候哈，它不是在左上角，你当然也可以去搬移。搬移的话呢，你可以用什么？选取这个有个移动工具哈，其实这个也可以移动它。假如说你把它复制过来，它不是在左上角的话，当然你也可以怎么样移动它？移动它放上去，可不可以？可以。哈，除了用这个方式之外哈，其实你也可以怎么样？用最原始的方法就是怎么样？这几个哈，印象中好像也是可以 Ctrl+C， 好像可以 Ctrl+C， 那这边的话 Ctrl+V 贴上。
然后复制吧，哈，可以复制，可以用复制贴上，或者你按右键哦，这边有复制图层啊，几种方式。那把它复制过来之后的话，哈，就完成这一题了。国旗按确定 ，OK。那最后的话，你把它怎么样？另存新档。另存新档之后的话，哈，先存在桌面上好了。那将来再把它交到那个作业区里面。那档案的格式的话，哈，我想你们就把它存 PSD 好了，啊 ，PSD。那将来哈，如果说你要给别人的话，特别注意哈，当然也有可能他的电脑没有 Photoshop， 对不对？那怎么办呢？如果你要给对方的，他没有 没有 Photoshop 的话，那一般会存成哪一种格式呢 ？JPG 有没有？所以你可以存两种格式，一个是 Photoshop PSD， 这个 PSD 的话哈，大部分呢，就是你在那个出版社有没有？你要给出版社印出来比较漂亮的话，大部分他会跟你要 PSD 档。那或者是说呢，你如果只是要给对方在网络上面可以看到的话，或者是说在大概只是看一个样子的话，那你可以另存新档这边哈，可以把它存成像 JPG， 好，把它存档 ，OK， 那这样按确定就 OK 了。好，这里的话，我想各位试一下哈。就是做一个国旗，那利用这个部分的，你会发现这个时候桌面上就有个国旗了，所以以后你们要做一个自己的 logo 的话，也可以用 Photoshop 来做，方法的话类似，OK， 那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。